做30个月了，距上次30个月，平时也咳嗽。好的。白天咳的频率比较多，一晚就咳2、3声吧。临床上有很多小朋友慢性咳嗽，家长非常焦虑，也非常着急。我现在教大家2个小妙招，可以缓解小朋友的咳嗽，也可以在治疗过程中配合使用，让小孩子好得快。第一点就是给小朋友做艾灸，可以选用肺腧、膻中、足三里的穴位做艾灸。我们要找到肺腧穴，肺腧穴在第3胸椎盘开1.5寸。首先我们找到大椎，这是最突出的一个高骨，这是大椎穴。然后往下面数3个突出点，这是第1胸椎、第2胸椎、第3胸椎。找到第3胸椎最凸的地方，然后盘开1.5寸。我们大人的1.5寸就是一个手指，一个大拇指，这样盘开1.5寸。这边就是肺腧穴，然后给小朋友这样子熏这个穴位，点上艾条这样熏这个穴位，拿手指放这个地方，不要烫到小孩子。除了我们选用肺腧穴之外，我们可以选用膻中穴跟足三里。第二个，我们可以用点丁香，用点茯苓煮粥喝。因为久咳的小朋友大部分是寒湿性的体质，所以用丁香、茯苓可以驱寒祛湿。以上这2个小妙招可以配合同时使用，但是要在专业的医生指导下用药。